跑到边边来了。哦，对，吃老叶，受伤的，有没有看？还有关渡那边有一只什么大鹫，你别安尼不哩大只，拢伫关渡呀。偌济人去翕咧，讲台湾敢若这只尔，吼，大家走去。这只真正是台湾敢若这只呢。嘿，不一定啦，嘿，主要是全世界敢若这只，最大啦。全世界敢若这只伊就绝种啊！你搞可能。哦，今天我没有钓到半只鱼啊，但是拍到这一只鸟应该是受伤的，不知道是什么鸟啊。